每个人都在找寻生命的一部分，我们找到了一直追寻的东西，在无人的阶梯，在空旷的球场，在繁忙的街道，独自练习，日复一日。无论你来自哪里，无论你是否年少得志，足球都鼓舞着我们不断向前，无所畏惧。对某些人来说，足球只是游戏。对我们而言，足球就是一。